线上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斗阵特工太平洋职业锦标赛》，我是今天的主持人伟丽。那今天比赛呢，来到了下半场，这一场呢，将有来自澳洲的 Black Esport 出战来自泰国的 Fireball。那现在呢，就让我们来介绍这一场的主场队伍哦，来自澳洲的 Black Esport 登场。I'm Arcady in game, and I play support as main. Our biggest strength of the team is probably the fact that we've actually been together for quite a long time now. We communicate well, and mechanical skill is actually pretty high level.Biggest weakness with our team right now is the hero pools. One of the difficulties playing as a flex player is just having a big hero pool. Playing different heroes every time, it's hard to get used to. Very cool to come to Taiwan, where the country is a lot more serious about esports. I make intelligent decisions. I did have to quit my job as a software developer to play here, and I think this is one of the big steps in that direction. Main goal coming to the tournament is to win. Definitely get first place. To show that Australia is still formidable in esports and to come first place. Obviously winning, coming first place and getting the money, and also proving to the international scene that Australia isn't a joke. Being the favourites in the tournament actually gives us confidence. I think any team we play against here is going to have a hard time in online tournaments where we've been on 150 to 200 ping, and I don't see now being any different. 掌声欢迎 Black Esport! Okay, thank you. 请入座。好，接着呢，欢迎来自泰国的客场队伍 Fireball 登场。大家好，我是小杰，我是 HKA 的教练。刚组起来没多久，那默契其实还不够，必须要加强的地方就是我们沟通方面的问题啊。ผมชื่อพีทนะครับครับก็จุดเด่นของทีมเนี่ยที่สังเกตได้ชัดเลยคือทุกคนในทีมค่อนข้างเป็นคนที่อารมณ์ดีมีอาริสูที่ค่อนข้างดีมิตรการก็รู้สึกเป็นพี่เป็นน้องมากกว่าเรื่องทีมเวิร์กก็ต้องปรับตัวไปเรื่อยๆก็รู้สึกกดดันนะเพราะว่าในไทยก็ยังมีผู้เล่นอีกมากมายแต่ว่าในการที่เพื่อนร่วมทีมเลือกผมก็ตั้งใจทำเต็มที่แล้วคิดว่าตัวเองมีความสามารถพออยากเป็นผู้เล่นที่ดีที่สุดในงานนี้เลยครับฝากติดตามผลงานกันต่อไปนะครับก็ขอบคุณทุกกำลังใจที่ส่งมาครับผมก็สู้ๆครับผมหวังว่าทีมเราเนี่ยจะสามารถคว้าชัยชนะมาได้แล้วเอาชื่อเสียงกลับไปให้คนไทยทั้งประเทศนะครับให้ช่วยส่งกำลังใจเชียร์ด้วยแล้วกันนะครับผมเราจะทำให้ดีที่สุดครับเราทำให้ประเทศไทยมีชื่อเสียงมากที่สุดครับจังเซิง Fireball Thank you 好期待已久的比赛就要开始了让我们把现场交给分析台为我们带来专业的赛前分析谢谢好的欢迎来到分析台那么在 Brain Esports 上周初赛两场哦他们对上 Detonate 是3-0获胜，对上 Magic 也是3-0获胜，在整个战绩当中是一个2胜0败的一个成绩。现在是与闪电狼他们并列第二。那么来看一下 Fireball 在上一周的一个初赛，他们先对上的是 HKA 0-3落败，那么紧接着对上的是 HKAHQ 也是一个0-3的一个落败，所以他们在整个战绩的部分是一个0胜2败哦，是跟 Sunset 目前是并列第六以及第七名。好，来看一下两队出赛的一个选手名单。左边我们来看到是来自澳洲的 Blank Esport， 要对上的是来自泰国队的 Fireball。好，来看一下两队出赛的选手名单。Blank Esport 这边第一位登场选手 Arthur、Chair、RQT、Gamba、IE Up 以及 Kiki。哦，这边大家提一下 ，Arthur 跟 IE Up 这边是一个双箭头的核心，那他们出手的话占这个团队非常重的地位，尤其是 IE Up 这边的闪光。在控制图的发挥真的是尤其突出，而且，这边 Arthur 的话则是可以选择76加忍者，那变成是，在绿洲城的话可以打出一个完美的刺客阵。好的，紧接我们先来介绍一下泰国队 Fireball 出赛选手名单 ：Obuto、NZNR、Netflix 以及 Carlos、Rocket 以及 9TH。好的，我们来聊一下澳洲队哦，好，因为其实他们在上一周我觉得打得相当不错，如果是以整个战绩来看，2胜0败。但是内容上面，涅宝好像有一点意见。他其实对上 Dionator， 还有对上另外一队 H， 对上那个对啊 M17 的时候，其实都是以极小的差距险胜。
并没有说什么如果我们当初预期的说是一个一面倒的状况，并没有。而且在 M7 对上第一张图的时候，原本可以2-0带走 Magic Esports，不过在第三盘的时候却有一个意外性的翻盘，反而是他们的被动阵容呢没有限制到对方刺客，反而被打得节节败退，然后蓝银哈特被孤立，所以第三张控制中心呢反而是让给了 Magic Esports， 甚至在第四张的花园也是不小心不知道为什么他们出了单坦阵三输出，那可是平面的话是输给了对方，对，然后再来是忍者的话被 Dcrown 的星系给针对，我觉得 Dcrown 在压制这边双输出的四个阵来说的话是发挥得很好，甚至在第三场的时候他是资深存到大绝，抓掉了对方的钢把，就是对方的主舞安娜，对不对？然后在那波是帮助团队拿优势，虽然 Kiki 在最后危机关头炸了两只，但是后续补人，而且 Kiyomi 这边也是神来一笔哦，他是从辅助换成的输出位，这边赶到士兵七六直接赶到现场，然后变成是一个三输出的打法哦，然后但最后一场的时候在Blank Esports 这边是选择反手为攻，这边反而是出了女坦莱茵，然后再是远视加闪光。对，不过补充一下 ，Blank Esports 他在打 March 的时候，他在第一场离江天塔在花园的时候，对，他打出了一个双刺客，可是带莱茵跟女坦的平推阵，我觉得这是一个很特别的打法，他可以有效的把节奏整个带到向内来打。对，我们来聊一下泰国队吧 ，Fireball 其实。上一周他们比赛是零胜两败的一个成绩，我们都觉得，我个人是觉得他们在选角上面可能大家不是那么的有联动关系，比如说他们在打国王大道的时候，他们先选择欧瑞莎，对，然后莱茵以及对以及女坦，他们是一个三坦阵，然后抢到第一个点之后，对方的一个阵型是什么？它是一个312的一个阵型，带有76，可是。问题是欧瑞莎 Fireball 这边的欧瑞莎 NZN 啊，他是直接换上小美。对，那等于是在第二段点的时候，我们大家都知道，因为快到第二段点的时候，第一段点的占领完以后，第二段推车会有一个高低的落差。可是小美其实他没有办法去限制高点的76，或者是他们的一个阵容当中也没有低吧，所以反而是那一波抢得非常非常辛苦。其实小美啊对上高点的76其实是很有效的，有一段在。快到推到 B 点的时候，七六在二楼开了一个大，小美用冰墙上去，对，小美当机立断，一个冰墙直接上去抓，而且他在旁边直接，因为人家开了大，他也不管他，因为你在七六旁边绕圈圈，尽管七六还有战术锁定，他一样不会被打到，他直接做一个冰雾冰柱的动作，对，可是。这个时候他没有办法收掉这个七六，为什么？因为安娜是跟七六是在同一个房间的，安娜先放了一个奈米强化给七六，这个时候安娜手上不但有睡眠标哦，还有一个治疗品，他绝对是打不赢的。对，所以他我觉得他这个动作其实处理得很好，很可惜最后不小心出了车祸被莱茵哈特撞死，因为那个莱茵哈特其实没有要撞那小美，那莱茵哈特是要撞另外一个莱茵哈特，从旁边冲出来，对，突然冲出来撞，那是非常可惜的一段。我觉得反而是 HK 在那场比赛里面是 A Team 把正面部队的胜利给带到了，而且是开大完之后撞死了莱茵，所以把那个正面会战的节奏带给了 HKE， 反而是拿下那场比赛的胜利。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一张的一个地图哦。控制图当中有四张地图，我们可以看到是漓江天塔，这张地图是 Brain Esports 所选择的漓江天塔。可以知道。那么当然，这张地图我们刚开始赛前也有聊过，因为其实它有两个类型是蛮适合用平推阵，对，包括控制中心以及夜市。那其实从过去的一个上周的一个比赛记录看起来，我觉得 Brain Esports 似乎在平推阵的部分，好像相较于刺客阵是来得稳一点。对，当然是那个错误这位选手，就是第二他的莱茵的话是明显的比星星这边压制力还够强的，然后再来是在控制中心甚至是在夜市这张图的话，尽可能的把主体拉到点内去打，对，尤其是在夜市这张图的时候，有些人会选择在广场外，对，与那边炮火对峙，然后或者法拉复轰，但是这个状况是现在 Blank Esports 这边不乐见的，反而是在这边上点完之后，利用窄口的部分让莱茵做出一个很好的输出。好的，我们现在将时间交给主播以及赛评。Hello， 欢迎回到主播台，我是阿森，我是易先生。是的，今天是第二周第一天的第二场的对决哦，是 Blank 对上 Fireball。那今天主场的是 Blank 自己选择的地图控制地图是漓江天塔。
没错，那漓江亮这张地图呢，其实对于刺客镇来说，在夜市或荒野来说都不错的发挥。那其实我觉得两队比较会碰到状况是 ，Blank 他们很会在进攻前把阵型散开，再做个包夹。那这时候其实我们知道 Fireball 里面 Oputo 非常喜欢单走，对，那这时候其实就有可能会遇到就是在正在散阵的 Blank 的闪光或原始就会遇到 Oputo 的原始。那这时候的这个单兵对决就会显得至关重要。所以鹿死谁手还很难说。对，目前 Blank 他对决到的 DTN 是打了地狱周城，上一周的时候，那个时候是3-2险胜。但是面对到 Machi 的时候呢，他们打漓江天塔这张空间图是0-3，算是大胜。所以整体而言 ，Blank 对于自己漓江天塔的表现是相当的有自信。我想这也是为什么面对到 Fireball 他们会选择使用选择这张地图。那漓江天塔，那在上一次面对到 Machi 的时候呢，他们是选择莱因哈特，然后跟温斯顿做互相的交换搭配使用。主要是他们的主坦位，虽然说他的状态不是那么的好，温斯顿状态不是那么好，所以他选择莱因跟温斯顿互相的交换做使用。但整体而言，确有他的莱因哈特是会前压，并且使用左键去攻击对方的。那面对到对方刺客阵的压制，其实莱因哈特的前压能力也只有确有是玩的最好的。战斗开始，目前第一张地图是花园。来，木兰来到花园。那 Fireball 这边出的是一个2-2的阵型哦。那他们是 NZ 然带法拉带 Oputo， 这是一个法拉空中交火。那在地面上部队的话，我们看到 Kiki 这边虽然被收掉，但是 Blank 的 Arthur 跟 Trail 这边直接是把法拉也做击杀。Trail 这边单收两个啊。Trail 原本是玩这个莱茵的位置，对，怎么会选择使用玩法拉？真的是很酷炫哦，因为他们是一个1-3-2，这个左键再带对方的小低法，而且他很帅气，就很像我们打篮球那种投完三分球之后连篮筐都不看就直接转身要回场，打就直接转头这样。对对对，直接转头了，有够帅气。目前看起来 Blank 的整体策略其实还蛮成功的。对，对方是有 D.Va 啦，那他们没有 D.Va， 但是 D.Va 其实面对到对方的阵型，他们可以去限制住对方 Trail 的远程压力，但是 Trail 他就不打地面，他就打空中。没错，哇 ，Eat Up 再炸对方的莱因哈，那个温斯顿，温斯顿这边倒下的时候 ，Trail 这边直接击杀掉。不是 ，Trail 他就是用单兵不停的打你空中的单位，然后你第一把在地面部队，你也没有办法限制得到这一个法拉的发挥。对，在被第一周被 American 的法拉洗礼之后呢，那马上是有个来出个进步，马上换他伊索尔，那这边 U Up 直接把第一把打掉。Blank 对于打1-3-2的这个战术与阵型非常的熟悉了，其实从以前的赛事中就蛮常看到他们这样出的。他们目前是我觉得套路最为多元的队伍之一。那目前刺客阵3-2标准阵或者是特殊战术的一些平推图，对他们来说都不是难事。整体战术的演练其实也是仰望在单兵的建立的这个成功上面。你可以看到 Trail 这边，大绝是没有释放成功的，龙鹰文字拔刀开剁，配合上闪光的招式是有成功的收掉对方的4名成员，剩下一个 D.Va， D.Va 应该又要是要被霸凌的，这没办法。哇，这个和尚很有可能会被直接追到收掉。哇，但是 9TH 选择跳河自尽，赶快自尽一下比较好。比数 70% Fireball 一个大招都没有，这边有点尴尬，等一下。现在好像面对到是因为未屏障保护技，甚至 RQT 的复活扣在手中也非常久。这是 Blank 一个很熟悉的战术，就是他们不带安娜，他们带慈悲。就算他们今天的第三个输出是带夺命舞，或者是带第二坦克，他们还是会带慈悲的。面对到对方的和尚，其实 Fireball 的阵型根本就没有那么的刺客，我看不出来带和尚的用意。是第一点，第二点是面对到对方的刺客阵，他和尚完全没有自保能力。对，你看这个 I up 爱怎么射就怎么射，各种欺负你的和尚，而且你还拿他没辙。这就是目前我觉得在控制输出这个阵型其实有点不 OK。但是这边的话，一个旋风我今天收掉 I up。整体而言，阵型上的选择 Fireball 我觉得选的不是这么的漂亮。对，毕竟控制图你今天带射控可以理解，你想在远程直接做压制，那这边的话是直接开启跟他们锁定配上，接着伤害直接点到 Chill。那这边的话 ，Kiki 后来补上个喷射跳跃踩死，在克斯州开启野性之路，再拍手 Oputo。这边的话 ，IU UP 再从侧面进场，直接拿下第一张花园地图的胜利。是我感觉 Fireball 他们第一周的问题还是没有解决。这个问题点是在于说体系上面的搭配，他们选出来的阵型让我觉得彼此都没有什么太大的关联。对，其实他们我们看出来说哦，和尚套一球可以让我不投的一个气球做输出，但是其实你面对到控制图这种会高压缩的地形，而且你们后来又是走决定走右侧的时候，
你们这周对面其实完全是忽略掉你们的射控甚至坦克，我直接全部人冲到你后面，把你的和尚直接吃掉。对，整体而言，这个阵型是没什么搞头的。老实说，因为你走广场还可以，但是你广场已经被法拉封杀。我觉得走位是没有问题，就走位，你再怎么走，其实阵型上的问题还是会出现，因为对方刺客阵是比较无视这一张地图的阵容。对，那你我能过河去直接切。你也就两条路可以走，不是左边就右边，你也不可能从中间搭桥过去嘛。这两条路都是会被包夹的情况下。和尚是要换的 ，OK。第二场是有换角色，好，第二场这边第一波会在马上展开 ，Fireball 这边一样是拿的是一个，哦哟，他们拿的也是一个132的阵型哦。那这边是带双补，那这样的话对于卡洛斯一个安娜的自保能力可能就是非常吃单兵技巧。那 Kiki 这边率先是收掉了 Rocket 的文斯顿。Trill 在旁边的部分堵到了要绕车了，我不投直接把朋友做了击杀。哦 ，Trill 这个有一点送哈，但是还可以接受了，因为看到软皮会想冲动。哇，这个睡眠镖睡得很漂亮。那 DH 差一点就被 D.Va 收掉，还有后来补上那个路修是帮他是救了回来。但是这边的话没看到这行星进去，后面人完全没有在，那个进去应该就是送啊。哦，虽然硬垫掉了一个装甲，但是直接还是送掉了。Alter 再直接再刷出来。Fireball 这边132，然后三点还多带一个士兵76，士兵76跟这个人没有关系，就你知道周润发跟周星驰有什么关系吗？就是都是赌的嘛。哦、不是不是，他们没有关系。那刘德华跟刘青云有没有关系？也是没关系。差不多就是这样，他就是完全一个没有关系的阵容留在一起，好像自己想玩什么就玩什么。你知道这个单秀型阵型啊？对，让我觉得很奇怪的阵啊，就真的很奇怪。艾特这样拔刀是剁了第四刀之后，成功是把 Rocket 给收掉，但是硬切跟坦克其实现在打得出来。那目前 Fireball 是决定要走左侧，没有右侧拉了出来。可是左边也有人，他们现在很分散，反而在一个人数劣势上，这样会被吃掉、哦。这边硬勾勾到闪光，非常漂亮，又快被吃掉之后，可是这个自爆直接是还原颜色，不投这边直接被炸掉。那头猪刚才是出现了。那天宇这边开几个战斗锁定，但是旁边是人，一个波屏障下来，没有办法，直接是被艾特跟青血包夹，直接给吃掉了。说实话啦，我觉得 Opco 不要选蓝露珠，然后 9TH 的士兵76换死神。整体而言，他们这样子还有办法去抗衡 Blank 的刺客阵。Rocket 现在这个时间进来也是挺尴尬，外面其实倒光光，你进来硬开个野性之怒，而且你抢不下点，你有点浪费时间，也浪费一个大局。9TH 换了 D.Va 了，这个换法会变成说伤害面非常的不足够。温斯顿往前跳杀不到人 ，D.Va 他保人。但是也没有什么重点，那输出手 NDNR 的闪光也没有办法做伤害。哇，这边睡得很漂亮，这边的话直接闪光被摔在地上。UR 有在原始马上护驾救自己家的小女孩。哇，这边非常漂亮，是没有人来帮 Carlos 做任何事情，他都是。Faker 的阵型维持到都是这种，他的刺客阵我喜欢的点是在于说，我们先来看这波战斗，我稍后再说。对，这边上面是两个坦克配置路修，自爆丢了下来，目前是没有造成伤害。UR 在旁边收掉一个三线 Rocket， Joy 也直接把 Opal 一个星星收掉，拦路珠。但那边很尴尬的是 ，Fireball 的 Kairos 安娜在外面完全进不去，所以成功睡着，但是两只坦克已经不约而同的已经进去，他们整个阵营是完全拆开来的。我本来开始燃烧，这边 Blank 直接拿下了第二分。是这个刚才想要提到的地方是说 ，Blank 的刺客阵他维持到一个他们的双刺客。维持在角度都是进可攻退可守，他们不会过于膨胀。那你会发现有些队伍的刺客阵，他们的刺客完全的走位都是建立在说我要更快速的击杀对方，他是建立在这点身上，所以他们的走位会很趋前。但是你看到 Blank 这一边，他们的所有的阵型都是维持在一个我有办法在敌人攻击我方的时候，我来做支援去击火对方那个目标，包含刚刚对方士兵七六。Fireball 的士兵就要开大绝，包括刚刚闪光被安娜隧道等等之类的操作，其实他们都是做及时的救。对他们一个补位的一个时间非常立即及时，这样子也是可以确保他们自己的生存率，而且对集火来说也更有效率。是 Blank 在这一把当中，其实他们我觉得他们没有展现出太多outplay， 但是就是一个基本功，团队基本功打得很扎实。有感觉出来 Blank 的这个团队基本功的确在比起第一周来说，我觉得更加 OK 了。那这边 Fireball 反而是 Fireball 这边的一个团队的一个默契有点 OK， 那这边 RQT 算一件收掉 Rocket 的星星。对，率先倒下一个温斯顿，这边果断撤退或是拿一点能量也是 OK 了。Trill 其实刚刚的温斯顿的拔回不是这么的上手了。对，对他第一波其实乱跳死掉了一次，现在换了莱因哈特，就以他上一周的访问来说，应该是手感上的关系。对，有可能那个水土不服。那这边旁边这样，率先勾掉了一个在后翼的一个 RQT， 侧翼的一勾，成功的做了一个击杀，拉出了人数优势。
但是目前点上华恩基亚这边努力要破掉莱因顿，莱因顿一破掉应该就是进攻的信号，但这边星星率先先跳进来 ，OK， 麦中炸弹，把他丢下去，到了，哇，这边刚好西哥一块是躲回来，还好是受去伤害，这边是把恩基亚做了击杀，最后再点上个链级也是打掉了 9th 的宋和娜。目前人数来说，这边是 Blank 一只一只也吃掉 ，Opto 在这边打出了第一个反杀，杀掉 IU Up， 但是本身是牛仔关系，应该是活不久。反正这边安娜会被吃，这个会被做很大的断层出来。我觉得这个版本对于 Fireball 来说非常的不利啦。我只能，因为不利的原因是因为 NCR 其实是一个非常擅长小美的玩家，对，但这一个版本其实小美。的发挥真的是非常的弱，对，面对到都是高灵活性角色，没有办法去快有时间让你冻住一个人，甚至冰墙也卡不到什么人。对他只有他说实话，他就只有一个拖台前的功用而已。对，一旦出手，然后这边一旦出手都吸到非常多人伤害，马上跟上，这边一个路修直接拿了双杀。是的，这边的话不同，在这边 NCR 拉出来，这边再送一颗头，虽然有把 QT 拉掉。NCR 现在拦路珠的发挥是。其实有还有做到，有破口有打出来，但是后续的一个进场的协同没有做得那么好。但是他们现在的阵容就是一个四不像，所以他尽管造成了单杀，但是他们的一个正面突袭能力也不够啊，保牌能力也不够啊，输出也不够啊，真的是很尴尬。对，因为麦卡利虽然爆发力是有，但是面对到这种随时会受到一点一点伤害这个刺客阵势来说，非常没有自保能力。这边阿特再度拔刀，龙鹰文字先剁掉 Kairos， 但是后边 NGR 帮他报了仇，这边是一个五打五的开局。是自爆下来，哇 ！NZR 在自爆前再收一个 RQT， 这边 NZR 打出一个很不错破口，拉出一个人，所以这边是个进攻的好时机。NZR 真的有做到很多拦路珠该做的事情。Black 这边开个星星是把后排逼退，点是重新拿回来96%的时候，但是 Blank 这边不急，这边我大觉也其实要成型，也是快成型了。这边一个脉冲炸弹，还有 Choi 的一个地裂级，还有甚至是引力弹，慢慢等差不多30-40%的左右就可以准备下一波进攻。Fireball 这一边会战打赢，单纯是靠他们的大觉够多了，就只有这一点而已。然后 NZNR 的发挥，就这两点。对啊，就这两点。那目前这一波其实是一个基本功的较劲，两边的招都不够多。然后这边 Ad 抓一个蓝露珠，这个血量非常惨，马上吸一口一罐起来。他们现在压在前面，这边来哦，这边被吸掉了，被吸掉。但是这边自己能量高，被泰纳米纳米强化，马上是把 D8 给爆掉。奈 TH 被爆甲，做 Ad 马上是收到 NG 了，再收到奈 TH 重置了讯息，继续收头。Fireball 这边没有莱因哈特，其实没有莱因哈特的队伍，我真的很难想象他们要怎么样去跟一个有大局的莱因哈特做抗衡。对，因为基本上你第六级就是全中，除非你星星神放盾，神放盾，那个多难啊！而且你说星星的盾拿来挡莱因哈特的 Q， 那莱因哈特只要不 Q 星星，一点事情都不用做了，就是在那个莱因前面就是跳恰恰，就只能够这样了。OK， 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一个 Ether 的操作，非常漂亮，来自 Blank 的一个输出手。我们看到这个位置哦 ，Fireball 全部人挤在门口，他们有点犹豫，就是要进没有办法进，然后堵在门口，其实又会被，又是容易被抓的位置。是，这是迅影袭的一个重置阶段呢、啊，进出的收掉了对方非常多的人头。我觉得 Fireball 他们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基本功，其实一直都不是什么大问题。我说实话，从之前的世界赛到现在的这一个版本，其实我们都看得到他们选手的个人单兵发挥都是在关键时刻会跳出来做救援，但是体系上面的问题一直没有办法解决。我不知道说是他们选手自己有一些特殊的想法，还是因为角色池的关系导致他们没有办法选择出现在这个版本最理想的阵容。我觉得只有这两个方向啦，就只有这两个可能性。他们没有把他们一个阵容的出现的那个价值给凸显出来，反而是这边有一点，这边有一点，我出个麦卡利我可以晕这个，那我出个星星可以抓后排，但是最后总和在一起六个人再加一起并没有等于六。是的，我们先把画面交给分析台。Fireball 这样的一个状况哦，其实你会发现他们在第一张地图的时候，他们选择使用双飞，但打不赢的情况之下马上换七六。那第二张地图呢，其实他们也换了跟对方有点类似的，在第一张地图澳洲队所选择的单坦三输出，可是一样在单兵作战的部分也打不赢。那么这个部分也想请问聂宝，面对这样的一个状况 ，Fireball 到底应该怎么办？要加强自己的单兵呢，还是应该要加强自己的一个团队意识？我觉得他们对 Meta 演技没有跟上，第二是他们忍者的单兵不够强，然后再来是我们看到第一张地图的时候，他们不是在花园。甚至 Obito 还选择士兵七六，为什么射手阵在刺客阵的威胁下会慢慢演化成刺客阵两边互打呢？主要是因为射手
活不下来。他当他要站定点输出的时候，他却被针对。你看到法拉这边不断输出，然后再来是闪光这边的话一直骚扰后排。那个输出手他需要辅助保住，可是辅助这边的话是自身难保啊，所以要怎么保输出呢？然后一只星星进过来，是，然后变成是所有人都在看星星，然后这边法拉这边部队全部支过来，那就是一波倒。然后甚至在控制中心这一波里面，他们的阵容很诡异，因为你看，你知道吗？温斯顿跳后排或者甚至跳前排，他的目的是什么？吸伤害或者是辅助刺客进场。问题是这个队伍没有刺客啊。对，只有他一个。对，控制中心那场地图没有刺客，那温斯顿跳进去，他先送头，第一波倒，是后面的话大招循环的话，一直由那个 Blank 这边拿到优势。那反倒他们只用了一波会战，就是大绝全开打赢了，那又怎样？人家八秒之后又回来了，是，对，根本就不用打。所以他们变成是在灭杀体系演变下，他们没有找到一套应变措施，无论是出法拉阵破解，还是出那个刺客阵反打回去，对，然后平推的莱茵阵的话也拿不出来。就变得是，我觉得他们的选择非常有趣。之前 Rocket 也是全部都是打辅助位嘛，然后 Zelvex 是打坦位，可是这一次 Rocket 他在之前的比赛全部都是用露西欧，可是今天的比赛他全部都用温斯顿，反倒是打坦位的 Zelvex 是在选露西欧。我觉得这是非常有趣的一件事情，而且被誉为前三名的火影这一次居然他并没有拿出原式来搭配他们的温斯顿，反倒会选择七六跟麦卡利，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奇怪的事情，可能是上周他的表现并没有很稳定，而且他一些开大啊、开战的时机显得有点躁进。对，我感觉 Fireball 在面对问题的时候，他们并没有选角的一个联动关系。比如说，你会发现像 HK 他们可能像 Jenkao 他常常会换角，对，但他选了女坦之后，他的一个队友一定会选择莱茵哈特跟他做一个互动互相的搭配。但你会发现 Fireball 他在整个赛前的一个沙盘队他不是那么的仔细，所以变成说可能我单一换角就发现我的队友没有换，所以他会发现说在场上有一点四不像的一个感觉出现，就不知道变成是不是在打什么主题性没有出来。对对，要么就是打刺客阵传统刺客阵，不然就是打刺客双飞，刺客双飞三坦平推，三坦平推也可以。对，或是现在比较 Blank 先打出来的平推刺客阵，我觉得也不错。就我认为下一张地的话 ，FB 应该会拿出对 HK 一样的国王大道。占领的话，我们占领跟护送的话有鲁巴尼国王大道、好莱坞以及爱希望，应该是混合地图吧？混合型的一个地图。对，那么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的一个地图。好。好的，那就是跟 HK 对阵的那时候一样，是选择第二张是国王大道。对，国王大道这张是由泰国队 Fireball 所选择一张地图。那么这张地图其实，我想相较于其他一张地图的话，它比较适合用，还蛮适合用平推阵的。对，这两队都在这边都打出很特别的阵容。Blank 在这边打跟 Match 打，又打到一个四坦阵，对，防守的四坦阵。而 Fireball 在进攻的时候打到那个欧瑞莎，他有使用欧瑞莎，对，这都是一个非常特别的阵容。但我记得他们使用欧瑞莎的时候，其实有一个非常尴尬的局面，对方出一个七六在高点，但是因为他们的一个部队全部都在地面的关系，没有人去限制七六。那你当然光到进门之后，你可以选择从右边走到二楼去。那他们反而是两波的一个地面会战，没有去限制对方的七六，因为自己没有地方。对，所以他们到第三波打出一个破口，反而是因为他们把主部队带到二楼去限制对方的一个七六的一个位置，压缩在地面那一波才获胜。我记得那一波是一个七六绕后开打。对，但我觉得关键是落在于说，他要选择欧瑞莎地推的一个状况，他没有去思考到对方的一个七六，他到底要怎么处理？因为你看到莱茵，他一定会有七六嘛，这个是很常见的一个状况。其实我觉得他没有思考到，因为其实七六如果在二楼，他并没有莱茵哈特的盾保护，其实很容易被小影铃铛吸下来。可是可能这个部分并没有做到，他们的一个团队的一个关系可能没有做得非常到位。我认为他们 FB 这个进攻套路的话，就是利用欧瑞莎，然后主射控去抢二楼，把所有人逼下来，弥补没有机动角的不足。然后再来是，我觉得那一波主题性虽然是欧瑞莎好，但是是欧普头打出的破口，所以也不是说欧瑞莎帮助这个团队拿到什么。他其实并没有真正的做到事情。对。是蛮可惜，有啦，他最后那个盾其实有帮七六挡住，因为它是一个圆弧形的窄口，他把它困在，应该说他把补给线困在外方，对对，所以反倒是那个这边输
七六倒了。如果讲难听点，如果真的只靠那一个盾，那你出新美塔也可以啊。新美塔那张盾过去也是可以挡掉的，差不多。对啊。好了，这边我们要把时间交给主播以及赛评。好的，欢迎回到主播台。第二张地图国王大道是 Fireball 自己的选择。没错，国王大道这边 Fireball 在之前在对战的时候，他有出个阵型是拿出欧瑞莎，甚至在别的在对上。在对上那个 HKA 的时候，这边有曾经是拿出了他们一个先吃右边二楼高台的一个战术，然后反攻为守战阵型，然后不投的一个战术锁定，直接吃掉对面。Fireball 的欧瑞莎其实那个时候我记得是上一周第一次登场。那欧瑞莎的表现整体而言呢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功用的，就我个人认为他的功用跟莱因哈特其实差不多，差别只是差在就是他一个有一个比较高远程伤害的能力，对，我能驾盾之后能持续给远程威胁，但是其实直接在他配莱因配欧瑞莎的话，其实这个有点尴尬的是你立即性要做到配合刺客进场的时间会做不到，是在 Fireball， 但是我觉得 Fireball 对这样国王大道的理解其实是很够的，对，他是很够的，只是差别是差在说他们角色池能不能够再端出来做使用。之前泰国队在国王大道的比赛记录当中呢，防守方 NZN 啊是有使用小美，那个时期的小美其实还很好用，对 Season 2的小美其实是非常有具有威胁力的角色，对，而且那你对方也没有什么太多的刺客阵，然后呢，法拉那个时候也没有办法飞这么高，所以坦克进来就是乖乖一直被我卡一直，然后 NZR 神准的兵锥是可以直接把，可以跟甚至跟射控去做对拼。对，但是这个版本其实面对到 Fireball， 其实他们是一个有一个很大的考验，就是 Opto 的刺客打不出原本刺客拿鹿头等级的这一个刀法，是，对，对，这个刀法打不出来，然后坦克位其实选择。我觉得坦克的选择一直都很吊诡的地方是说，标准阵要坦克也没坦克，要机动能力的坦克的时候也不出，或者是主坦带温斯顿 Diva， 然后没有带莱因哈特，但是速速手却是带射控，就是他们会不停的出这种我觉得非常吊诡的阵型。那看一下，看来国王大道能不能够改善一下。然后这边是由 Blank 先攻，他们带一个阵型是一个22的阵型，这个阵型很标准，对，很标准。然后这边是钢把带的是和尚哦，这边会吃很凶，直接快速先就是抢掉二楼之后，从二楼往下做压制。一开始 Ater 就直接快速的是收掉扎夫克斯莱因哈特的头，那这边后 NZR 也是直接后面倒，相继倒下。我觉得这一边刺客阵进去其实是非常的漂亮，对，他们快要吃二楼之后直接从二楼俯冲下来，而且突然你面对到对方刺客阵，其实他们是加速硬直，速度非常的快。那他的这个工作其实跟法拉很像，反正就是我两刺客跟温斯顿一起去进入到你拱门下方的后排做输出、做火力、做击杀。那这一个标准阵要怎么扛？理论上，一是分配站位 ，Opto 士兵七二的位置必须占据在二楼，甚至连安娜都要在二楼，这是第一点。必须要把二楼架子建立起来，不然你二楼被赶掉就没地方。拦路珠必须卡小房，对，拦路珠卡小房，有刺客想绕后卡小房。如果对方的温斯顿想要跳我们二楼的射手，拦路珠正在这个 timing 在做勾，他要去勾，起码是要把原氏或者是一个温斯顿给勾下。对，那这边 Blank 的话直接快速进攻拿下 A 点，那这边时间还有五分钟，时间是非常的长。那这边引力带在手中，这个会直接切，那个盾没了，引力那个半空弹出去，直接收掉扎夫克斯莱因哈特。之后后面的话，阿特开舵，直接舵掉两名捕食，但是这边的话，开罗斯在死前是也把他拖了下水。而且我真的觉得这一个版本，国王大道 A 点防守方其实不太有女坦的位置。不太有女坦的位置，因为对方刺客就是刺客阵普遍很流行，对，这是第一点。然后呢，这一点代表的事情是战斗时间节奏会加快非常的多，所以其实没有多少的余地让你去慢慢拉能量拉大局。对你女坦的工作，其实你没有办法保护，你面对到刺客阵，其实泡泡的保护其实是很弱势的。哇！结果这边 ITH 退慢了一步，这边是被 Kiki 的自爆给炸到了脚趾头，直接命丧黄泉。他这边二藤马上抢着你，已经少了两个人数优势状况下，直接发挥出 Blank 最大优势，就是吃你剩下的人了。哇，这一波开 Q 的效果是没有出来，而且 Fireball 是不停的被压着打哦。Blank 真的是势如破竹，他们从第一段打到第三段的会战还没有输过。对，他们的 Blank 在以前在之前的对战中有在已经展现出来他们一个你少一人我就一口气吃到底的这个个性。你看节奏这么快的情况下，女坦现在这个 timing 他才拿不到能量79%、80%。对对对，他最多就是到车子快到点的时候他才有一个大绝，这真的差非常的多。对，一整场的一个对战。这样摔死了。哦，这边开大。
Kiki 的话，这边是直接击杀掉扎夫克斯之后，没有人能去威胁原氏，原氏开舵直接跳到后排，非常漂亮的一个讯息，再刷奥普特，这边 Aether 表现亮眼。对 ，Aether Naruto 等级5分09秒拿到第三个点，这个差距非常非常的大。对，我 Fireball 完全是中了。完全是陷入了一个 blank 的一个节奏里面，就是你妈我会吃你后排，但是 Fireball B 并没有去完全警惕到这件事情，反而让后排一出来一直被吃。理论上我觉得 Fireball 对于现在这个版本的理解不够高，一方面他们角色的词我们刚刚有提到，然后二方面是他们对标准阵的理解也不够高。对，没错。对，从第一点开始分析的话，就是对于你自己阵型上面的攻击还有防范，你要如何去你这个阵型破绽在哪里，你要怎么去弥补这个破绽，这些点可能都还没有做足。第一个点我认为是射手位站的位置不够好，第二个点你觉得是出了什么问题？对于 Fireball 来说，他们三一二的标准者，他们第二点基本上就是从中间闪光切掉了，闪亮切掉了莱茵哈特开始 at 一个躲，直接躲进去之后，这边就是一路行云流水一直吃进去，再加上刚才非常 Kiki 直接又炸掉了 9TH 的炸力啊，就是他们后续要补上的人员并没有，其实他们的阵型就是基本上要把阵布好。他们的阵型的价值，那他们基本上没有去把阵型价值拉出来，我就一直都是出来散散的，那我就是一直让 Blank 我两只吃一只，两只吃一只。你觉得他们阵型应该是三前三后好，还是要分配占据二楼的位置？整体而言，你觉得他们刚才 Fireball 要怎么站在第二点才会比较好的防守方式？我觉得可能他们的士兵76要站，就是我觉得他们要分有人站走廊，有人站路上，有人要站屋顶。至少你可以在途中就先拦截到 Blank 做一个包围前的动作。了解，那现在是攻守交换哦，5分钟的时间对于Fireball 来说其实是一个很蛮煎熬的一个过程，因为尽管他们推到第三个点好了，我觉得5分钟的时间在做下一波的攻守交换，其实这个压力非常非常的大。5分钟足够让一个队伍从第一点推到第三点推个两次，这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的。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现在 Fireball， 如果他们要拿下国王大道这一张地图 ，A 点他们势必要在2分钟之内打下来。那 Blank 这边防守方这边错阵是222，但是是输出型刺客配上的是扎利亚与莱茵哈特。Fireball 这边的话拿出的是一个222的阵型，Opto 这边拿的是麦卡利。他们的 Blank 这边的输出手是选择刺客，他们这边也没有要做包围，他们就只是单纯怕被你反吃。所以我有一个莱茵哈特在点上担任重点之后，然后我会依情况去吃你的左右边的后排。对，这个双刺客阵他们的重点是在于说不能够抢线。你有发现 Aether 在右侧，闪光在左侧，他们是是时候是情况来决定要撤退还是进攻。那他们的这其实很考验选手他们的这个沟通，因为刺客阵他们的阵型其实是弹性的地方是在于说他们的机动性够高。对，左边的闪光可以随时拉扯，左边闪光把人打残，原氏马上过来帮忙做补刀之后再拉回去自己原本位置，或是交换位置。在防守方他们现在这个阵型，他们又不带温斯顿，要带莱茵哈特，最大的问题应该是在于说，我个人认为还是 Trail 他的状态不是那么的。不然就是，而且在二点是可以让钢巴有多一点存活性。没有想到这边的话，我不投直接率先点掉了 IU up， 这边 9TH 也是收掉了。也是收掉 Aether 的原石。哇，这边 NZR 的炸弹炸得非常漂亮。哦，这波其实是可以打进去，但是后续的收罗速度有点慢。Opto 继续点掉了钢堡 ，Opto 再点掉的是 Kyle RQT。刚刚的游戏画面带的是进攻方啊，所以我没有看到。你觉得防守方他们是为什么会这个时间点倒两个刺客，然后导致这一波被打掉？刚才 Fireball 有去后面的后排有拉一点距离出来，就是让麦卡利可以做到事情。但麦卡利开始直接吃掉了一只刺客，那第二次进来原石刚好一进来，闪光了一个集火点已经结束，他进来刚好变成他被吃。哇，这一边近距离再点钢巴的痛。就如我一开始所说的剧本一样 ，Fireball 想要推到第三个点，面对到对方有5分钟的时间优势，他们必须在2分钟之内打下来。那看起来这个节奏是还在状态上，等一下是第二个点了。这是大局来说的话，目前 9TH 还不错，是引达利亚已经拿到一颗引力弹了。两边达利亚都有引力弹，对。只是你知道 ，Fireball 这一边和尚的保护没有办法阻止对方引力弹跟脉冲炸弹的 combo。没错，这一炸直接死。所以这波的重点是在于两边女坦引力弹谁丢得好。哇，这边非常快速的进攻，最后在一个冲撞之后帮自己套了一个投射屏障，没有死，成功往前压，非常漂亮。在后面哇，又好了，直接丢个麦冲炸弹在那个红血达夫哥哥身上，直接一炸而死哦，缓解了这波进攻。这一波的这个脉冲炸弹其实是使用掉了，对，在转角处拱门柱这一边，其实你要防守的话，要期待是 Aether 的龙翼文字。
但是他还在几岁，他们这边退转角，不然我觉得以他们个性，其实打拱门是有搞的。对，现在看艾特位置要站哪里哦，他其实从二楼下来，或是从背后来都是可以的位置，因为正面的部分。莱因哈特的这个心理博弈哦，先被吸了，一旦吸，但是这边的话 ，Fireball 这边是有一个超凡入胜硬挡，这边接下来一个半空炸弹直接炸掉了 Blank 的两只臭牌。对啊，你 Blank 刚刚其实哎要把他们把哈满脉冲炸弹打掉，这一波引力弹出手其实就很难有它的价值。很难很难，对方是和尚，那你除非你的 Ater 配上奈米，你才有办法砍得动这一个补量，不然的话，其实这一边所有的龙鳞蚊子的伤害是会被和尚的大绝给完美吸收的。第一波他们两银弹下去，听到闪光丢大 ，Ater 这边应该是果断决定说我不要拔刀，这时候拔刀效果可能也不佳。那这边的话，其实 Fireball 这边的话，哇，这边蹲点，哇 ，NZN 啊，心机很重，蹲在补包上等你。对，哦 ，Ater 两只双方的换血，那这边的话是两个输出对拼，牛仔对上日本的忍者。哎 ，Ater 刚刚好像发现这个墙壁好像滑滑的，爬不上去。啊，这边 IUUP 率先收掉扎夫克斯之后，再收掉 NZN 啊，一只闪光收两只。这个地裂级出手，其实我真的觉得光，哦，我不透左键。可是刚刚你看 Fireball 每个人的占据位置都还蛮怪，他们其实就做重点分散蛮大的。我懂他们其实每个人就有自己的任务在身，他们想要去吃后面，去找到让后面正面往前，但是反而是被 Blank 这边吃回来。Ater 直接把 Opolo 赶到个小角落，然后在里面的话 ，NZR 跟 IUUP 打得很开心，可是 IUUP。在跟 NZR 的缠斗过程中，还收掉一只蓝银哈特。我个人是觉得刚才保牛仔的人员多了一个，就是牛仔刚刚其实他就是有安娜的补线拉距离就够了，就不用再多一个坦克的保护。哇，快速一手这边投射屏障是成功保护掉了。那这边的话 ，Carlos 直接在一个来没有大绝状态下，直接被 IUUP 给吃掉。这边时间来到两分钟，面对到 Fireball 现在大绝的残量来说，并没有那么理想。好的，这个转角处的。阵型其实面对到 Fireball 了，他们等一下，这个阵型对防守方向很好的，尤其刺客阵来说，我刺客有太多进场空间，反而你要进，你进攻方拉到这个直角的时候，你屁股跟前面跟上面都是我可以进攻的点。他们这一波虽然有牛仔的一个大绝，就是没有办法发挥出来的效果，难度很高，非常的高。这边 Troy 在一个冲刺，是卡到墙壁，没有冲太远，还不错。那这边的话，闪光直接到后面去补到 W 科，这边率先又被收掉了。哇 ，Opolo 想要一个绕背哦，结果对方直接加速吃正面，他等于是从头到尾都没有参与到这个会战。没有错。然后 Opolo 的位置又被发现了之后又被杀掉，我觉得这一波太亏了 ，Fireball 亏爆了。这边这样残血绕跑。对他要么刚才就躲起来，然后等到队伍复活之后呢，下一波他再从一个暗处，然后呢从弹无虚发开一个什么神奇奇葩的角度，在黑暗的角落跟你来对决。对他刚刚就不应该射枪，就不应该暴露出自己的位置。哦，我们看到有一个猥琐的 trail， 现在、这个位置从天而降，第二级出手，对，直接从天而降已经站出来了，但是第一时间已经收掉两只。那后面的话，这边和尚开出超防入胜，是没有办法再保护掉。前面已经死掉成员，那后面是带人成员撤退，那时间来到30秒。这边的话，看着你的和尚已经开掉大绝，我硬吃你一波。Kiki 配上 Trail 直接收到对面三名剩下成员。这个时间优势你直接压门，对，直接压门。这边莱哈特跟莱哈特出来也是一个落单，对，直接压门，不要让他们出来，直接在这边打输了没关系，打出来反而是赚的。对，因为反正时间应该碰不到点。那这边 NZR 强出来就碰点，那 TH 把人吸住之后，哦，这个脉冲炸弹有配合到，要有人收女坦，这样有收掉两个。哦，女坦他们是全部都往前拉 ，Fireball 这边要边打边往前，但是 Ater 这边拔刀直接中路截杀，但是哦 ，Carlos 在这边在被剁掉闪光被剁掉之前，成功的事先击杀掉了 Ater 的有拔到 Ater。对，你在前面打输，因为你那一波一定输，你还不如在前面打输，你来拼一下这一波有没有办法 turn over time。对你越前面输掉，你先早点死之后，你再回过来就比较有机会可以踏到这个车。好，我们看到这边的话，要不挡车要放1分28秒时间攻，那就 NZR 非常凶。我没有想到，在放盾那一瞬间跳放盾的时候，被一个弹无虚发直接做了击杀。啊，这边就不要再死人了，因为对于 Blank 来说，他们现在两边都是没有大绝的情况。对，所以这一波平推对于 Fireball 来说，真的是一个基本功的比拼。他们没有任何大招，最多是一个莱因哈特，再配上 NZR， 因为 NZR 就不考虑，因为闪光随时都可以有大绝。因为看到只有莱因哈特在 Blank 这边莱因哈特倒的时候，这边牛仔有发挥关键结束。那这边的话，直接一个一弹之后，直接一个一贯断补，顺收掉这边四名成员。NZR 一个麦轰炸弹配合上普攻，有打回两个人，但是人数一个劣势。我的天啊 ，Fireball 在这一波竟然交出大绝了。对，我这一波其实不用交的，他们这一波交了，他们上一波交了，那现在不到一分钟的时间内，他们
的大绝量是非常稀少，他们顶多就是一个超凡入阵。他们那边其实对面已经靠 Blank 已经做两脑开场，一引力弹全部断补，基本上 Fireball 应该要心知肚明，说我这一波一定会死的，而且会死大量的人。哇，这个完全没有，忍者进场拔刀，哦，这边 Ace 拔刀位置很不错，直接反死了这边，我不懂。这个近距离的开一，其实牛仔最讨厌这种忍者，但是这个也只能够说是 Ether 反应够好。对对，好，这边再顺出去，这十秒钟的时间对于 Blank 来说就不用压门了，他们就不用刻意压门了，就稍微维持在一个对方有可能集结基本上待这个门口就好了。对，不用跟第二个人一样打得这么的狂。那五秒钟的时间没有 overtime， 有人套路西欧，路西欧，这个路西欧这边偷偷来边缘的极限，路西欧有机会单打，你要想办法把人家推下去，可以再拖再拖再打再拖，再拖再跳，哎呀，还是被打掉。我们来再燃烧，没有人的大点，前面人被吃光了，那边被撞过来，还是没有办法。我这边恭喜 Blank 在光大道成功防守。现在是2-0哦，击败了 Fireball。对 ，Fireball 在中间 S 型路段的时候，一直莱茵一直被吃掉，一直被吃掉，然后导致他们每一波进攻都是打得很被动，让大绝节奏在 Blank 这边握了很久，到后面有一波大绝才成功打回来。是这个 Fireball 的，我觉得感觉他们好像是少了 Commander 的感觉，你不觉得吗？有一点少了一个 Caller， 所以他们打的其实进退不是那么的一致。来看看 Ether 的演示。这个 highlight 这边是一个一贯在补，可是闪光还是把大绝丢了出来。这是一个手里剑型的原式，很少见哦。通常原式上 highlight 都是拔刀，然后一个砍五个。其实不得不说，我们可以看出来，在刚刚在攻在第二段第二点套拉之前，有一波会战，整波 fireball 人员是分散，要分散去跟你打单兵，但是很明显在单兵上面一个操作，还有角色克制上面是完全是输给 blank 这边的。是在光大道这张地图是 fireball 自己选择的，他们这个差距是看得出来，在二段三段后续的处理其实是差距有点大。那我们先把画面交给分析台来听他们怎么说了。好的，欢迎来到分析台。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澳洲队 Brain Esport 他们其实从头推到尾，而且他们使用的是一个刺客阵。第一波，我想如果说挡不住可以理解，但是第二段其实对于守方来讲，那个是一个非常好防守的点，因为他有二楼的一个刀点。这个时候其实刚才也有跟莱斯讨论一下，莱斯好像有一些看法。我觉得 Fireball 他们打起来其实有点松散啊。Blank 不断在往前，然后你们复活的时候应该是要集结一波再往前推，可是不是，他们其实一开始在往前的时候，他们没有注意到彼此的位置，也没有觉得 Blank 会往前吃。可是其实 Blank 一直以来的打法，他们都很喜欢去往前压，去抓你复活的节奏，而且事实上他们抓复活的节奏也非常的漂亮。然后中间有一段蓝露珠啊，在二楼想要从后面，他手上没有大，他想要干嘛？他当然是想要偷钩嘛，可是马上就是被 D.Va 直接冲上来抓掉，这一个抓掉，完全的又拖慢自己己方的复活节，阻挡的节奏跟复活的 timing， 一直都是少人，导致第二段整个几乎是在没有防守的状况之下，一个一个被吃掉就算了，你们还没有大，整个大局的节奏也在 Blank 手上。对，而且我们可以从上次的比赛来观察，其实 Blank Esport 他们在对上之前的 Magic。拿起的时候，他们一样第一个点已经抢占了，然后你发现他们会利用第一个点位，然后防守方的一个出生点会在前面的一个位置先集火，先把对方给打掉。所以其实这个也是提供给其他队参考，他们会有这样的打法已经好几次了。对，他们非常喜欢这样打。另外我们要聊一点，就是其实刚刚我看到一个很奇怪的一个画面，就是发布在进攻方的时候，进攻方对面的一个刺客阵，但进攻方我们发现那一波进场的时候，莱茵盾挡在后面。但采压塔是走在前面的，所以那一波其实对于这个 Fireball 整个进场的一个阵型其实是有点奇怪的，一进场就被原氏给抓掉。他们在最窄的地方那个弯雕像弯道那边的话是被原氏给反切，对，这反而我觉得是 LB 应该在进攻的时候要展现的东西，就是遇到刺客阵的时候放点打一波，然后让蓝露珠或者是七六想办法去清后排。可是这边应该要赞美一下 D.Va，就是 Blank 这边的 D.Va 的话是有成功的意识到七六的位置，而且也知道对面的阵容，所以他有去看就是七六的位置，然后反而是优先去把这个七六逼下来之后，这边部队他们撤退太慢，然后莱茵那边倒的速度有没有被融化？然后再来是我们提到为什么会选择和尚没有选择安娜呢？第一个是安娜在这区的补给线很容易被限制到，是因为太窄，对，所以
干脆选一个和尚套球，然后再配合是愤怒蜘蛛，然后直接集火打掉一个主坦，那你们这个整个阵容的话都会推过去。那第二段反倒也是这个Arthur 这边是忍者集到大绝之后反打一波，这边直接进到第二段。第三段的话更不用说了，他们等对面开完一波大绝没有关系，你们都没有大绝，我们这边直接推一波，很快速，5分02秒直接带走了。其实我觉得这个会战最后一波会战非常奇怪。我们最后可以看到路西欧居然在那边偷推车，那当整个会战的时候，这个路西欧到底在哪里？为什么没有人去抓到他？这个状况其实一般在职业赛是很少会看到这种。对，但是我倒是认为那个不会，那个倒不是影响整个战场。对，即便推，我觉得他也推不久。是推不久。罗马不是一天造成吗？对不对？前面的大劣势，前面的劣势太多了，这都是单兵所导致的劣势。是，好，这边要请观众朋友休息一下，广告之后我们来看第三场的比赛。地图的话，那你还不如先好好的练一下工业区。我个人的看法是，工业区会是一张最受到欢迎的占领地图，因为毕竟工业区其实是一个一直都有提到，就是他们在所有的占领地图里面算是区域较大、较广阔的。这个对于现在的非常流行的刺客阵来说，就更是你一个队伍阵型移动的节奏，还有你要怎么去实施，你们要怎么去做包围网等等的战术前的一些配置。这个工业区其实它也可以来做312标准阵，对，甚至是那个叫什么？算321吗？托比亚带托比亚，单补321其实也是可以，也是出现过 HQ 啦，对 HQ 有打过，对对对，都是能玩。这321这个数字很怪，所以我刚刚一直先不知道要怎么讲，不知道怎么讲。我们来看一下 Fireball 这边是先当攻击方，他们是一个3-3-2的阵型，可是这边单输出带是 Opto 的麦卡利，他们决定先绕后，直接要吃二楼。那 Blank 的位置刚好是在二楼，也是在二楼位置，但是他们是拉两边，他们非常快跟你拉对角线。这边是刘秋一个星星在下面等你上来，马上跳上去。对，现在温斯顿的位置先隐藏起来没有问题。对，现在其实 Fireball 知道了 Blank 的人的位置非常少，星星马上跳起来盖了一个盾出来，做了第一波骚扰。这边逼了一个第一把是下去，对面的话其实是有钢把还有路修两只，这个怎么还没出来呢？对，这个还没出现。Blank 的闪光跟原是在哪里啊？两只，人嘞？我不知道他们的人在哪里。理论上来说，这一边二楼应该是要吃掉的。有出现，看这一个 flag 应该是在左下角开吃，不是上二楼吃。哦，出现，他们在大补包那边等你下来之后下来吃你跳下来的人。对，那这边前面下麦，因为下来 fireball 下来两个先是坦克，所以他们应该选的是不收手，先不出来。但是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其实我觉得 fireball 的阵型会变成说是拦路珠不能够轻易的下去，拦路珠要负责兼任保牌的工作。对，伊法在刺客阵的保牌能力其实是薄弱的，他要当一个麻雀，麻雀在后去吃你要吃我家的人的刺客。当然他要保也是可以，只是应该是说他的工作其实跟温斯顿很像，他们要一起去跳跃，一起去屠戮对方的阵型当中。但是 Fireball 他们这一边没有瞬间放血跟集火，像刺客这种短时间伤害的爆发能力，所以他们反而是容易被对方爆发掉，所以拦路珠跟第一把就要比较靠近自己家的阵型。但是这样子的话又很尴尬，因为Opto 这边的只有单麦卡利，其实他没有太多东西可以射。哇，这边最先运到上来的一个 UOV 直接是点掉，那目前是有人数优势可以上连打。Ato 一个非常好位置拔刀，这边直接在普里线中拔刀配合上个自爆。这边的话是安娜逗留有点多时间，那还是最后是收掉。但是其实目前点上的话是 Fireball 人数比较多 ，Ato 能撑下去吗？我刚看 Ator 转身的速度，感觉他的 DPI 好像不是那么的高，有点感觉滑鼠拉了一下的感觉。对，哇，我不懂在空中点掉了。这个他们这次第二次进攻，其实他们的一个阵型就可以打出来。我不懂站一个高点，其实站了蛮久。老实说，干 Blank 是要去抓你后排 DKUR 被吃掉之后 ，Ator 拔刀也是直接被麦卡利再次吃掉。我觉得跟 AI 打太急了啦，就是你就算你脉冲站点丢得到牛仔，那又如何？因为对方的第一把在 cover 嘛，他一定可以转身去右键吃掉你的脉冲站。所以我觉得刚刚 AI 把他干没有一个要出手的道理，而且麦卡利在那边开大，他也射不到东西。对，他反而是往前闪现的。我看到的话，现在第一波 Fireball 全员走了左边，那这边的话是一个星星愤怒跳出来，把全部人赶了出来，这画面还蛮逗趣的。这个刺客阵的防守，其实，在工业区的 B 点，我觉得他对于单兵的考验是所有的占领地图里面最高的，最高的。因为你刺客阵，其实，在工业区这张地图当中，它不像神庙一样这么的简单，可以放到点内，然后呢做包围网。一旦就是工业区这张地图是人家一旦进点，基本上就是它的地形的优势会比较大。对，对，它就是它最弱势的地方是在于说，我进口前这一边是比较弱势的。对，对攻击方来说，他们补给线架的位置相对比起神。
妙多很多。所以刺客角色他们必须要在对方进口之前，他要做一些拉扯跟单打。像现在闪光往前吃的 timing 就是这个他这个选手的判断，他觉得这个刺客他可以往前吃。对 ，Kiki 在旁边是遭到了 fireball 全部绕左侧的一个人的围剿，直接死亡。那这边换蓝露出抢到的时候，但是直接是跳下来，最后在这边击杀掉 Kuros 的安娜。补给线目前少掉一名成员，现在 Blank 两只输出可以乖乖慢慢的去把人给消耗掉。但是 Rocket 这边直接抓到安娜，但是直接被睡着，因为打醒。这个是、这个是路修吧？这个肯定是个这个是路修，马上被被制裁，被壁咚了。说实话，我真的觉得每一个路修的人，尽管是不管是职业选手还是玩家，都很喜欢。没办法，你左键按一下喷四颗。他们很喜欢动来动去、跳来跳去、打来打去的。这个角色好像真的是让他们觉得很空虚，必须要靠这些无谓的操作来让自己有点存在感。左右跳一跳啊，一左键一直按。很像是我们以前玩星海要刷那个速度，你知道吗？对，然后一直按一些无谓的按。对，按无畏的按键，感觉很像是这个样子。可是，新的版本路修比较不会有这个问题啊。对，因为你真的会忙了。对，真的会很忙。那旧的版本路修就会这样。所以你看，人家睡着，你把他打起来，对不对？不然人家要 Q 你，路修在安娜前面跳啦跳的。啊，你有跳跟没跳，其实工作一模一样。你也不会因为你跳了你的会战就赢，可是有可能因为你跳了你的安娜会给出纳米强化。对。可是没有一个路修他能够控制住自己不按空白键，从来没有一个能够这样做。因为平常太空虚了嘛，你昨天打到人伤害有点啊。对，这个角色真是太有魔力。空白键多按几下，开心。好，电话直接是星星进场去做电击，空中花艾特直接拔刀，但是被断补血量。非常惨，快速的讯息刷过去之后非常漂亮，刷完之后直接转身去剁旁边的 Kylos。哇，这个 Aether 的动态视力很好，还不错，还不错。他的对于搜寻下一个目标，他知道说这边的人多一刀应该就差不多，我马上转身去刷下一个。但我真的觉得工业区这张地图，他的刺客防守阵不是这么适合。先放人家近点，然后你再做包围，跟神庙真的不一样。你要想办法在对方近点之前的阵型的移动当中，因为它其实是一个很长的战线，比如说他要上左侧，或者他要上右侧高台，都是有一段蛮长的路。那这段路你要能不能截断？对，他都有一段时间，所以你是要拦截住他的路线，而不是让对方近点，不然你会很难打。所以 Fireball 现在全部集体走起。对，像现在的拦截。可是没有，我看那个 Troll 这边直接一个野性之怒硬开，直接是推了两个人下去哦。好，那这边的话，后续的收头应该就直接压出去。断层能压则压，这边的话状况很不错。这边 IUUP 最后再收掉 Zafkus 的路修。就我的看法，我觉得 Blank 他们想要练习一些东西，有在练哦。他们是想要练习刺客防守正在工业区的，算是他们想要练习一下。这个可以理解，因为在你目前是20大分的情况下啦，就是如果说你有什么套路想练习，其实你是优势方，你有这样的本钱。对，这跟他们当初在对上逼崩灭的时候打废墟的地图很像，就是刺客会他们的原士会站在前面一侧，然后呢，他们基本上所有原士的移动都会在纳射线里面，然后这时候第一把会站在原士后面去保，对，这就是另外一面的拦截，因为 Fireball 刚才觉得自己右侧左侧上不去。我应该是攻击方的左侧上不去，就上到攻击方的右侧，然后一上右侧二楼平台也是被对方的第一把温斯顿开心的关照，对，打一拖。那这边的话，自爆丢下去，这边炸死的是 FBA 一个人 ZNR。我是觉得欧布头在这一个时期，他选择士兵七六的发挥会比麦卡利来的好一些。毕竟他要换位置，找更好的射线都有更高机动性，而非我麦卡利站在这边我打个底枪。你看他的队友全部都上去了上去，飞来飞去的是飞去，我一个人只能哭等在门口。但是他前面的其实有打出麦卡利的风采，闪光弹嘛，杀了闪光又杀。原士好像很厉害，但是其实我觉得已经演变到现在这样的情况，他势必得换角。如果他要玩射手，还不如玩七六。因为他们在打一点的时候是跟你抢个高台，跟你做个阵地战。那其实这时候麦卡利的一个保牌抓单刺客的这个优势是能做出来，但是他们现在其实对于这个点，他们没有办法做出一个很好的阵地，因为他们必须得要踏点。那这时候其实麦卡利的效果是发挥不太出来。哦，你讲了一个很久以前的观念，麦卡利保牌。这个版本我都不觉得麦卡利可以保牌。他能自保就很不错了，我个人的感觉是这样。对啊，可是面对到你讲了一个很久以前的观念，让我想起来，对麦卡利还有这个功用。面对到单刺客还是有一点用，可是目前的一个双刺客多次甚至坦克都会跳过来的时代，真的是还蛮可怜。他能自保就已经很不错了，真的。对，Aether 这边，我好像有点尴尬哎，怎么好像没有砍到东西的感觉啊 ，Aether。Aether 这边的话是一个没有很有效去做出大量击杀，那点上目前的话 ，Blank 的人血线都比较优势，但是这边的话 ，Obuto 这边有收掉钢靶，但是也是被带掉。我觉得 Overtime 对 Overtime 到了 Fireball 的一个打法的策略，持续是被 Blank 给见招拆招，再加上说其实 Blank 跟大绝一直都蛮有势。我个人觉得，我觉得不是 Blank 有拆掉 Fireball 的招，是 Fireball 没有招，他。
他没有招啊，他可以让我讲的好听一点，其实。对 对, 對，我觉得你讲的是，就我们要非常合理化 Fireball 他们的选择嘛，对，见招拆招，我觉得不要打得不错，要这样讲。对，但是对我来说，我觉得虽然这样讲很不好意思，可是 Fireball 他们的策略是零，我看不出来他们的策略了。他们就是除了刚刚一开始的集体走左边或者是硬压右边，然后让灵活角色跳过去这两次以外，基本上后面每次会战都是进去，然后大家都散了散，变得很打单。他打起来感觉很像是我们在打那种天梯，对 对, 對，打单。A 团就是有个讲话比较大声或是麦克风比较好的人，就会说：“大家上左边啊，左边啊死了，没关系，我们这次上右边。”所以对于、右边死了没关系，我们再冲中间。这就这样子，通常都是这样子玩。对，最基本套路有沟通，但是对于到细节的一些角色互补或是情报的一些转换都没有那么的细腻、啊、对，而且 A 点打得不错啦，我可以认为 A 点打得不错，但是就以阵型上来说，他们刚才的阵型 A 点是这样子，麦卡利、蓝露珠、D.Va、温斯顿、那对方是刺客阵，那如果对方如果说是莱因哈特的312标准阵的话，这个阵容是会被打爆的，不过他们进攻方他们有换角的时间，这个可以接受，只是如果说麦卡利在这一边射手位他射不到东西啊，对方也不过来吃你，等于说你没有优势，你在那边打消耗战，你根本没有赚到太多的东西。在这样的情况下，所以他们必须会安排一两个坦克，可能温斯顿去乱一下 ，D.Va 来去踏个点。在他们这两个坦克一旦下去，或者是去撞对方后排的时候呢，温斯顿闪光点是就会进场去集火打这一个牛仔。那这三个角色他们必须要面对到的事情就是蓝露珠的钩子能不能躲过，安娜的睡眠枪能不能够躲过，然后呢，麦卡利的闪光弹能不能躲过。但是理论上，你只要让温斯顿先进场，他应该会拿到一两个招式，接下来这两个刺客再同时插进去，那这个麦卡利就爆掉了。对，就会基本上跟麦卡利站位，因为刚才我们可以明显两次麦卡利他们家凯洛斯安娜，因为要补前排位置并不在旁边，所以基本上这时候原始只要过去丢了他两下飞镖，他就要走去吃补包。是，现在这边是两个双手交换 ，Ater 带士兵七六。我觉得这边的这张地图的地形，你带射手我可以理解。对 ，UUP 绕右边，他们这边会在左边架起一个阵地。因为你射手在这张地图，你射手一旦在二楼，其实你就有很开阔的视野。对 ，UUP 现在在下面，谁上去吃配得上星星，星星上去的时候，马上原子上去包夹，闪光也在后面。可是没有想闪光上来的时间是慢了一点的。那 Kiki I 这边第一波的攻势中是直接被激活给收掉，但是 Ater 在后面也有把 Rocket 的蓝银哈特给收掉。你知道这是麦卡利跟四面修的差别啊？你看、這個，我可以插补包，开心。对，而且敌方你上来。撞我，我的四面修可以打，你麦卡利完全没得打。不对，我这边真的是靠单兵在打，他这个这一次角色的机体真的是很难发挥。对，他单边是直接收掉 QT 还有 Ater 原始。对，哇，这边 NZN 要倒地，现在四面修在一楼。他大绝其实快好了，快好了，87%了。理论上坦克站位好一点，他可以不用开。如果坦克站位不好，他就要开了。他可以留着资本去打第二点。对 ，OK， 坦克有货回来，那这一波就不用开了。这波就往上压进去，马上星星跳上去拦截。我们一看到这边的话，两只闪光马上也是上又睡着了，又起来了。这个 Night TH 被套纳米强化，但是这边一个衣冠插下去，加上衣冠，再加上一个路修的硬补，完全打不出伤害。对，被三个人招全部扣好，然后呢，人头分配给目前还没有大绝的人。你现在看，等一下会发生一个很恐怖的事情。韩国人叫 Dragon Ball， 那他们现在是一个灯、两个灯、三个灯、四个。Kiki 也要第四个灯 ，RQT 第五个灯 ，I eat up， 等一下上去随便点个两下，六个灯。对他们先等一下去赶二楼，赶二楼之后跳下来了 ，Kiki 直接把我们往悬崖那边做逼近。他们现在是等闪光大嘛，等闪光大绝 ，OK，RQT 也等一下，所以他们四个灯不急，等一下。差不多 ，OK， 来了，开了，马上开了出来的话，星星直接跳后排。这边的话 ，Ater 跳一个不太好位置，这样锁定开打，但是一个帮打是剁掉。但是这边的话，我看一下 ，Fireball 是率先倒下两名成员，却有这边被套纳米强化，刀没了，嘣，没有炸到东西，对，拖延了一下时间呢、啊。但是这个，我觉得刚刚 NZN 呢，他脉冲炸弹炸死 Ater 是一个很关键的，对，让 Ater 没有办法在后面去狙杀掉你绕跑的人。那点上的消耗战，其实对于防守方来说，他们目前 Night TH 还在撑，他撑的时间越久，他们越有力。对，反正又被睡着，又被打起来了。其实安娜的睡眠枪有睡跟没睡一样，我不知道 Blank 的选手是不是没有办法控制自己的左手。目前是四个人在点上去做缠斗 ，Blank 的四名成员，后面人员快补上，星星快到了。那目前 Night TH 还是没有死，撑了真的是很久很久，但是其他成员是一直被剁掉，他们等于是有点不理这个D.Va，你知道吗？因为这个D.Va其实它的作用很低啊，不太多，我还不如是分别去收割掉你旁边的成员，再来慢慢料。哦 ，NZN 这边打出一个又建功了，又建功了 ，T 再次收掉，但是这边IUHOP跑来做，但是人数是大劣势 ，Overtime 是不是也差？会有三个人，温斯顿、闪光跟安娜。
这边一个会投出来是最后的机会，我们来看一下这边话有先收掉，这边脆倒的话是蛮有机会的。你刚看到一个精彩操作吗 ？RQT 右键，不然这三个人应该都要挂掉。RQT 右键把 Rocket 给推掉 ，RQT 一直都是我认为蛮强的一个辅助。一个路修，其实在这今天的对战中，我们看到路修其实音浪冲击都有一些关键性的作用。这就是差别。如果你刚刚是和尚，你这三个人就直接死掉了。对啊，我就慢慢，我只慢慢飘。这也是为什么我觉得和尚这版本很火。有这路修其实推星星是让星星很恼火的一件事情。对，哎呀，这一边麦童炸弹，来了，他这边就不要开火，上二楼 check 没有人，队伍死光。OK， 我要开火，马上打一点，然后退掉。我想说他怎么不在上面再待久一点？哇，这边我不投算在临死前啊，是勾了一个 RQT， 是。哎呀，不，刚刚不知道为什么他不在二楼再渗透待久一点，他不一定要露脸，他可以等到对方上二楼的时候再来一个冷不防的脉冲炸弹。我觉得我期待是这样子的一个操作，不知道哎呀他在想什么。我们来看一下，其实我好奇他等一下的站位选。他如果等一下一样是回到二楼的话，那他这一波回家其实就一开始是安娜配上是 Ether 的士兵球，这站住高台是 OK。那正面的话就是看星星跟闪光，原是在后面，原是已经在打后排了。马上原是在扫后排之余，马上正面开始这样锁定 ，NDR 一个闪现是绕过去，哇，这边一个 Juke。这个浪费蛮多时间的哦，这个钩子再次逼退没勾到，但是这边的话，整个 Ether 的一个这样锁定伤还没有打出来，但是右键这边还是把 NGR 收掉，跟死亡擦身而过。哎，路西欧两刀带走，接下来变大的温斯顿要怎么样去抗衡这一个发光的忍者呢？忍者带掉了 D8 的机甲之后呢，再杀小 D8。这波还不错，看到安娜位置铺路出来，这两个刺客要找他了。哦，温斯顿也来，马上睡着。NGR 再次建功，直接用一次金克炸弹炸掉两个人，再收掉 NGR 真的厉害，他这一把真的是有凯瑞打出风采。NGR 的手感有热了。哎、OK ，他这麦当娜没炸到，这波直接爆掉。这边花哇，再逼到音波屏障，赚，真的是赚。因为他们反正后面已经没有人什么可以营运了，我不如逼掉一个大开心。是这个大绝路修有点急，哇！这一波真的是 NNR carry， 这两个人头士兵切欧跟安娜一旦倒下，其实 Blank 他们没有什么可以打的。Blank 目前大绝状态，这边 IU up 的半红炸弹再次快好了，其实经过一波焦灼战，时间来到两分半，大绝这边 Blank 快好的，这边是个龙鹰文字配上是一个这样锁定，反而反观 Fireball 这边是跟纳米强化，大绝刚才是在后面焦灼期的时候是被逼的出来蛮多的，是 NDN 啊，这边闪光不停的做骚扰，可是有点危险。我觉得面对到单刺客，就麦卡利斯他有出的价值，对他有出的价值。这如果是对方是单刺客的情况下，对 NDR 这边持续做骚扰，但是在他骚扰途中其实效果并不大，并没有太多人被他分散掉注意力。那这边正面还是有持续在做进攻 ，Kitty 这边直接收到 Zafkus， 这边 Troy 在拔刀。被睡着了，睡着了。这边 Chill 是马上睡着了之后呢 ，Ether 开大绝也是打不出，就打出一点东西的，杀掉了闪光。接下来第一把爆甲点上没有人 ，Time Overtime。最后出来露西要风骚走位，一进点就倒下了。哇，第二个点 Blank 顺利拿下来。一分四十秒的时间，算是也是僵持蛮久。Fireball 在后面有些细节上处理，我觉得是有稍微进步，不是进步，算就是有找回自己的节奏一点。是 Blank 在这一边是选择了一个一三二，而且不带法拉，带的是士兵七六。我觉得这一点其实还蛮有趣的。你觉得为什么会带士兵七六？但士兵七六在 A 点可以去理解，是因为 A 点是一个较广阔的地方，它能站在高台去做伤害。我们现在看一下 Highlight， 这边是一个 NZNR 精彩重播。一个大绝一次炸两只，然后呢再单收路修。好，回到刚刚话题哦，就是在 A 点比较广阔的地方的时候，其实路修不是路修说错，士兵七六是他能站在就是攻击方非常就是习惯进去绕左侧抢上面的平台。对，那这时候其实士兵七六是一个非常广阔的射击角度，能对整个 A 点上面去制造出压制射击，逼迫对方必须要把注意力放在你身上。但我觉得在 B 点出七六的话，有可能就是利用安娜跟他们之前打出一波东西，是利用原氏开原氏去直接去赶后排，把后排的人从二楼高速赶下来之后呢，我这边七六开大去一个截掉你在疏散的人员。了解，他们之前的做法是这样子。好的，谢谢易先生的分析。那我们来把画面交给分析台听听看他们怎么说喽。好的，来看到 Fireball， 其实这张地图啊，先作为一个进攻方，其实他们第一段打的我觉得还可以。第一波的一个牛仔进场之后，
其实那一波没有打得很好，但第二波进去之后，你会发现他们的牛仔其实在远距有一些输出 Oputo， 但是到了 B 点的部分，其实就有一点状况。这个莱斯的部分有一点想法，对，他们在最后一分，最后四十几秒、四十五秒的时候，他们两个 DPS 没有打，那个时候 Oputo 才刚从麦卡利换成原氏，对，他一直没有。其实这个原氏非常著名的一位，他居然今天都没什么拿原氏出来用，那他们没有等到闪光跟原氏稍微有一点大招的资源之后再开战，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奇怪的事情，因为这已经是你最后一个会战了，你不管怎么样都是最后一个会战，你不需要这么紧急的去往前去开这一个战。其实他们打到最后啊，已经会战结束了，原氏也只有60-70%，可是如果他们可以把握前面的20-30秒，慢慢的去 poke， 慢慢的去采集资源啊，就慢慢赚大。他们其实最后原氏是有可能可以打出一个漂亮的大招的。对，那么其实对于我的看法，我是觉得其实他们如果早一点换刺客阵是比较有希望，因为其实你会发现前两波，你看 Oppo 使用牛仔在 B 点的一个状况其实是进不去的。如果按照这样的一个状况，就是莱斯所分析的，就早一点换嘛，反正你早一点换的话，早有机会可以把这个资源给累积起来。另外，其实也有跟聂宝聊到啊，就是 Brank Esports， 其实他们当然打得很轻松，但他们第二段呢，其实他们是使用一个刺客阵要做一个 B 点的一个占领，但是好像有一些失误。当然说这边是出了单补，然后上个刺的话其实没什么，上个刺是没什么保护，单坦，然后上个刺没有什么保护，所以全部往前冲的状况是后排并没有人去做协调，对不对？你看到后排这边的话，安娜跟露修其实他们是很危险的。第一个是，在面对所有刺客都冲到点上的时候，他们缺少了一个坦克在点上撑，或者是有个D把去吸收伤害。其实他们对上 M17 的时候并不是这样打的，他们是稳稳的，然后靠着 Atter 的一个原氏配合纳米强化的一波伤害打穿了 M17。对他们，我觉得他们应该是想要测新东西，所以选择了三刺客的打法。不过当然我们看到三刺客的弱点，就是在后排这边的话变成是放空城，没有人去限制，甚至是温斯顿他的工作是要限制安娜，但变的是温斯顿还要去回来保后排。那后排以第一把跟温斯顿的保牌能力来说的话，第一把一定是优于温斯顿的，那温斯顿的话还是被派去抓对面的安娜或者是对面的原氏，然后由第一把去罩住后排会比较稳一点。而且大部分的都是由昙花一现的输出，有没有 NZR 这边一个那个年弹实在是非常漂亮，他其实一个人就拯救了那一场会战，他拯救了2-3波会战。如果没有他的大招，那其实 AV 都已经倒下了，倒得很快。甚至最后一波会战的话，如果命中了，对不对？那结果可能就是平手，拖到下一场比赛，可能是再打一个控制图，对，可能还是有机会。不过我刚刚想他们为什么没有拿刺客阵去对上 Blank 的刺客阵，可能是他们有觉得刚刚在控制图上面的一个碰撞啊，他们觉得如果拿出一样的阵容，他们有可能会取劣势，他们可能会没有办法拿下这一局。我觉得 Oputo 这边不选择忍者有两个原因啊，第一个就是单兵输给对方辅助，第二的话则是在坦克之间的协调度没有做好，然后甚至这边的话 Rocket 还选择了星星，是我觉得可能是在主坦上面跟输出的沟通没有做好，反倒是四个阵搭不起来，最后主题搭不起来之后呢，那反而我就不选我们没办法擅长的阵容，不选忍者了，那干脆选个我们单兵比较强的角色，像76或者是麦卡利。可是射手在前面几张地图，我们看到控制，然后混合占领，其实都刺客都是蛮吃香的，反倒要生存，遇到一个稍微盯住你的星星或者是D把，其实就很难输出了。其实我发现非常有趣，他们一直在让 Rocky 从路西欧玩温斯顿，这是一个我觉得蛮有趣的地方。到最后一场会战也是这样，而且刚 Blank 在防守的时候也拿出了刺客阵来做一个防守阵，我觉得这是可能也是在测试新的东西。好的，那么今天的两场比赛都已经结束了，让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最后的一个赛事总结哦。可以看到第一场比赛呢是 Detonate 对上 HK， 那最终呢是3-0的由 HK 获胜。那么刚刚结束的比赛是来自澳洲的 Brain Esports 对上泰国队 Fireball， 那一样是一个3-0，非常有趣。打到现在为止全部都是3-0，对，十场对战组合全部3-0。那我相信明天上半场部分 AHU 对上那个 Blank Esports， 对，我认为并不会3-0，对，就在明天下午的两场比赛应该真的会打满，对，应该有机会会打满。而且
它是应该是现在来讲的话，大家非常关注的两场比赛。那么在今天打完以后，我们有一个战绩的一个总结哦，大家来看一下，这个排名上面已经有点变动哦。对，来看到在前面位置是 Brain Esports 以及 HK 是3胜0败并列第一名哦，第三名是闪电狼队是2胜0败，第四名呢是 HQ 1胜1败。那么 Magi M17 呢也是一个1胜1败，是并列第四名。Sound Sister 是0胜2败，以及最后的一个排名是 DTN 以及 Fireball 是0胜3败。对，我们在本周的比赛结束之后呢，尤其是在礼拜天的比赛里面，会由 LB 队上 SST， 那我们就会知道说，到底谁是第八名？哎，对，垫底的那一方是谁？可是，看 LB 这边的话是主题性没出来，然后 SST 的话是这边大招的协调都不够好。你要不要先预测他们俩谁会赢？来，反正那场比赛我会播嘛，那我们就那礼拜天再揭晓喽，好不好？回去研究一下。我觉得两个，我个人觉得 Fireball 会赢。Fireball 会赢。我个人觉得 Fireball 会赢。所以你觉得论单兵实力，因为我觉得双 C 者，我觉得 Fireball 包尔布多跟 NGNR 其实他们都有蛮强的单兵输出表现，可是双 C 者你其实很难找到一个输出你可以端得出来的。所以我觉得最终应该是 Fireball 会获胜，对，或者是 Morris Papa。其实说蓝露珠很强，对不对？但是其实没有办法限制到刺客阵，对，对刺客阵的抗击太低了。所以我们看到在 M7 的比赛里面的话，甚至对上HKA， 他们都是一样，都是会被刺客阵这样切过去，对，毫无招架之力。你的状况都很像，就是面对 Meta 的转变，队伍变不过来，没有办法适应。甚至我在那个 OGN 的真相赛里面的话，还看到 MVP Infinity 这队，他们在努巴尼甚至还出了双射手阵。我想说，我是不是看到以前的 Meta 了？不对，然后他们那场的话就被法拉针对到爆炸，尤其是星星第一把第一波顺进场的时候，两个输出手都说，有人冲过来了，我只能跑，或者是我只能先把盾打掉，但没有办法，法拉空中直飞，对，直打你家后排，后排爆炸，那点也不用守了，对，所以。以赛制来说的话，当然现在对刺客阵是有利的。对，那为要怎么 counter 刺客阵呢？当然是比对面刺客阵还凶喽啊，或者是用法拉去反打。再来的话就是蓝露珠有办法针对刺客。而且在未来的版本啊，由于路西欧的改强，也不算是改强，路西欧的转变其实会让刺客阵协调性更好一点。所以你预测下个版本还是一样会以刺客阵为主吗？1.10 嘛，1.10应该还是以刺客阵为主。对，而且那路西欧的伤害有提升。对，不但有提升，而且他治疗效果提高。其实大家会觉得说路西欧他的治疗范围变小了，是不是变得很烂很难用？可是事实上路西欧他的治疗不会是要往前去补坦，补坦就补一点点，其实没有什么用。你真正开招要去拉血，其实你也只是要拉那一个人的血。我其实可以示范一下那个路西欧改版的转变，就在现在这边示范。来，请问包子说你没血了，我没血了。好的，我在这边帮你补到血了。然后改版之后，路西欧呢？包子你说没血了，没血了。我现在帮你补更多。好了，我们补满了。好，这个距离要靠得更近。没有错，就是从几公尺，30公尺缩减到半径10公尺。哦，这个差距是很大的。可是那个十公尺它带来更大的效益，就是它补更多了。我觉得这是差很多，因为其实它真的不需要。因为他真的不需要跑到前面去补他，他主要还是要去顾安娜，去顾后排。比较好的是，灵气的范围是可以被看到的，对。但是在点上乱战的时候，露西又没有办法帮所有人加速或者是照到治疗灵气，对对。但是在单补的状况下的话，就是拖点会比较有优势点，而且甚至伤害的提升，对闪光的威胁也提高了。对，他一下，一下四发全中是80，四下都爆头，哇，不得了。很痛，160，不搞不得了。其实，在最初的版本里面，近战攻击是50，所以我们当变30，对对对，后来变30了。因为当初的路西欧可以把它当近战玩，就是你看到闪光之后，这边左键爆头一拳就直接把它干掉。其实现在也是有一个很知名的玩家，他也是路西欧近战型，刺客型路西欧啊，就 Stanky， 对 Stanky 是相当知名的一位路西欧玩家，因为当初他是原本是甲级玩家。然后有一个人就在上面呛他说：“哦，你这个在加机，你在电脑上玩的话，一定爬不到宗师的。”然后他就爬到前500了，对，瞬间打脸。我觉得他是一个不太补血的路西，比较机械的路西。他就是个人发挥为主嘛，也不管团队就对了。对，所以我们在后面的比赛，如果万一这次太平联赛有跟进路西欧的 meta 的话，也许路西欧的上限跟下限会拉得更高。对，尤其是所以说路西欧不能是配合团队在。
想办法推进。那要有更要更加琢磨的是第一个是墙壁加速，或者是在最有可能的状况下为队伍制造输出，或者是干扰闪光。对，好的，那么现在我们要将时间交给主持人喽。好的，欢迎来到今天的赛后访问，我是主持人伟丽，在我身旁的是来自澳洲的 Black Esports 的 Ata， Say hi to everyone。 Hi。 OK， 好，我现在呢这边有几个问题要问他，就是第一个问题就是在控制图的控制中心原本呢对上 M17 是出三坦阵，为什么呢变二坦二输出的打法，是不是想抢主动权呢？We play 3 tank last week against Machi, and she's asking why we're playing 2-2-2 this week. Is it because we want to take the initiative? Well, mainly, I think it's because me and Edop are like really good like DPS players over tanks. So we just want to be put on the DPS role more than like tanks. So we're on 2-2-2 more now. 就是他觉得那个他跟 IEU UP 两个是非常优秀的 DPS 选手，然后他就是觉得说如果他们两个在 DPS 的职位的话，会发挥比较好。Okay， 好，第二个问题呢，就是为什么在第一天的时候他比赛的时候是用法拉，那为什么之后呢就给其他的队员了？On the match on the first day, you played Pharah, and why do we put somebody else on Pharah? Well, before the first match, like we didn't really get much practice, so like we didn't really know who to get put on Pharah, and like after like a lot of scrims and stuff, we knew that Trill was a better Pharah, so we just put him on Pharah from then on. 就是我们来台湾练习的时间很短，差不多就一个礼拜而已。然后那时候我们就是觉得说他是一个很好的法拉选手，但是后来才发现说其实 Trill 的法拉比他厉害，所以现在那个法拉的责由 Trill 来当。OK， 好，第三个问题呢，就是明天呢会遇上台湾两支强队，有没有把握会赢呢？We're being matched against the two strongest Taiwanese teams tomorrow. How confident are you? I think if we played like we played today and we have like really good team synergy.I think we can easily like 3-0 them, both the teams. 如果我们今天可以，如果我明天可以照今天这样子的发挥的话，我们觉得那个明天我们可以3-0的胜利。好，加油！那再次呢，恭喜 Black Esports 赢得这一场比赛，恭喜！那今天的比赛呢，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了。明天的比赛呢是下午2点开始，大家千万不要错过了。我是今天的主持人伟丽，祝大家有一个美好的夜晚，拜拜。